你怎么懂那么多啊？嗨，我也犯愁这事儿呢。你说这些东西吧，我看一眼就会，我一点办法没有。你说我脑袋就这么大呀，装不了这么多东西啊？这家伙给我塞的呀！哎，要不你给我脑袋也扎一针，要不给我放放，将来我也能透透气儿啊。哎，护士妹妹走啊！啊，护士妹妹慢走啊，有空常来。小季啊，你他妈真够贫的，看上人家了吧？我说你这是陪床还泡妞啊？陪床泡妞两不耽误啊，不矛盾。滚蛋！千万不要小看这些外伤，各种外伤，无论伤口大小深浅，一定要及时正确的处理，处理不当就会造成伤口出血、感染化脓。严重的还会得破伤风、断肢，甚至威胁生命。啊，这么严重啊！可是书上不是说只要止血、包扎、消毒就可以了吗？那伤口也分好多种啊，什么摔伤、扭伤、砸伤、撞伤、刀伤、枪伤、灼伤、触电伤、窒息伤。你们是护士，病人来这儿了，能指望谁呀？那除了医生就是你们呢，所以一定要小心处理，体贴照顾。那病人一开心了，那病不好的更快了。牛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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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季老师，您再说两句啊。就您这口才，哎，没到医学院当个教授，可惜了。你操去！别跟我笑。哎，我一会儿回来，一会儿聊啊，一会儿聊。不是，哎。我说你天天不忙活自己事儿，你跟医院泡什么呀？陪床啊！哎呦，真陪床呢？啊，陪人值班室桌子上去了。我这是陪小护士上床。瞅你那操性！哎，你丫这身板都他妈楼了，我操！还他妈陪人上床，你成吗？成不成那也不能跟你说呀。哎，那明儿我也陪床来得了，我给你丫全搅和喽。操！行，那你就陪事儿。上床啊！扯鸡巴蛋！我他妈跟四儿，不管行不行。哎，说实话，你呀适合找一护士当老婆。为啥呀？你想啊，您都瘦成这操样了，每回打架，挨打肯定是跑不了了。哎，找一护士当老婆，医院甭来，直接送回家，直接就给您护理了。行，那我让彬彬给你也介绍一个，咱俩身板那么像。我对护士不感兴趣，我喜欢大夫。大夫？哪一大夫呀？三姐。三姐就是大夫，儿科大夫。别瞎闹，三姐早结婚了。结婚怕什么呀？我等她离。人俩关系好着呢。你还真别不信。这是什么？生命线呢？我那天找算命的给我算了，啊，算命的说我这生命线看见没有，从这儿到这儿这么长，至少能活到90。我今年24，三姐夫今年28，哎，三姐夫那手纹看了吗？生命线就到这儿，嗯，估计活到60岁就找毛主席报道去了，嗯，24、28，那年我56，56的话，我还能跟三姐过上30多年的好日子，嗯。你说我要再把烟酒戒了，至少能活到100，肯定没问题。嗯，对，你能活1000岁，是吧？千年王，万万年龟呀！我抽你呀！走走走走。大夫，那个咋样啊？我这腿有点小麻烦。啊？三儿，小麻烦咋了？大夫，你别吓我啊！有啥麻烦呢？上次他们跟手术的时候，骨头是接上了，但接反了。接反了？我操！接反了？这大夫你逗我玩呢？不是，接反了咋整啊？那咋整啊？把这个钢钉取出来，把骨头扎断，重新接好。不是，大夫，我可不想瘸一条腿过一辈子，我还没娶媳妇呢。兄弟，你放心，这个肯定没问题，
小样，去准备手术室，一会儿咱准备手术。好。你好好休息吧，我去准备一下。哎，那啥，那个，你给我点心理准备呗。这有什么好准备的呀？没事儿，你不用怕。我咋不怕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跟你说，我天不怕地不怕，真的，我他妈就怕在医院那点小刀小剪子，忒吓人了。真的，你给我点心理准备，你让我分散点注意力行吗？啊。这简单啊，我有办法。啥办法啊？笑啥呀？快点儿的，看着这事儿吧。哎呀，哟，你可来的真时候啊！这可算来了个真关心我的人呢。我给你带来了你爱吃的凉粉，来，我拜您。别怕，你妹妹对你多好，给我一口。快了，走了，电瓶子到。哟，那是不是见者有份儿啊？哎。别废话啊，好好看着菲斯。得得得，那哥，我先走了，明天再来看你。凉粉儿让小七哥哥喂你啊。好，我喂你。走吧，走吧。快去吧，快去吧。哎，队长，李四啊，不用那么早回来啊，你多看一会儿。真耽误我事儿。好了，药换好了，不可以，不能吃啊，生了你自己的都不能吃。哎呦，那。你说这没人关心就算了，你想吃个凉粉都不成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那啥，小吉，啊，他吃不了，你喂我呗。喂喂屁，我你快点儿的。那我，你给我留口吧。哎呦，好。哎，可以。恢复了。牙又不疼了，还疼了。牙疼咋了？这哥几个出院以后。忽然发现他们已经成了江湖中人人敬仰的人物，像《射雕英雄传》一样，也有个排名：东二虎、西老棍、南疯子、北卫东、中红兵。另有一说是东李四，而不是东二虎。他们几个不知不觉中已经成为了传奇。飘落后下他妈吹，海鸥停了下他妈飞。小北京。哟，芬姐来了，早说我接你去似的，怎么样？哟，不错呀。那是。哎，可惜是二手的。什么叫二手的呀？哎，其实我就喜欢二手。姐们，看这裙子怎么样？新买的，挺好看的。在哪儿买的呀？怎么着，兄弟？看我们家服务员还行吧？上哪吃个饭去？这怎么看一眼服务员就得吃个饭呢？怎么黄店还黑店呢？那你在这儿聊出我们家服务员干啥呀？那是服务员吗？小姐吧。啊，兄弟，说话注意点啊！跟谁俩说话？让谁注意呢？妈谁呀你？我是谁啊？我叫程卫东啊！
你打听打听去，这边谁不认识我姓陈的？我叫三扁瓜，市区里打听去。打听打听去，谁不认识我们瓜哥？行，改天的啊，改天我找你会会去。谁不来，谁是我儿子。谁怂谁他妈犊子。走，走，瓜哥，跟他抢个地。弟儿，嗯，陆哥，嗯，哎，三儿，神爷，哎，不是，啊，怎么了这是？别，我哥喝多了。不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这谁打的？今天下午嘛，我带几个小弟兄上钢装厂那边溜达一圈。结果他妈碰上陈卫东那老棍子，我骂了他几句，他让他表弟赵山河就他妈过来找我来了。陈卫东？啊，开青烟路的陈卫东？就他。这老丫呢，够牛逼的呀！哥哥教训吧。别，你看他俩醉得跟猫似的，怎么叫啊？快等，我去吧。哎，谁呀？我们帮你事儿。别管了，哎，怎么叫你帮你事儿啊？我告诉你，我跟柱子是哥们儿，懂吗？哎，申爷，我和你一起去吧。哎呦呦呦呦，三爷，您看看，您看，您让人打这操性，您就别去了。他，千万别叫醒你哥他们啊，让厨子给你炒俩菜，你去就回来吧。哎。